讲到康怡花园入面不少单位原迹都是钻石形厅，到底要怎样善用空间来摆家私，其实真的很伤脑筋啊。不如看看今次设计师怎样将单位大改造啦。今次我哋设计单位咧系康怡花园啦，咁呢一度实用面积就461尺嘅，咁佢属于两房一厅嘅间隔。咁佢原迹上咧，其实咧都有两个缺点嘅。第一个缺点啦，咁佢系一个钻石形厅嘅间隔啦，窗系比较少嘅，同埋钻石形厅咧，佢嗰个位置因为比较三尖八角，咁所以可能系放到一啲家私嘅物品。咁另一样嘢咧，就佢偏厅嘅位置得一个窗仔啦，所以嗰个光线系唔充足嘅。呢、这个位置咧就系客厅啦，本身呢一个白色墙咧，其实就伸延到门口嘅。咁其实喺个电视柜同埋 sofa 位置咧都好难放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做一个 L 位嘅墙身啦，咁下面可以放翻电视柜啦。咁喺呢个位就做到分隔之余，喺后面呢个位置咧都可以做到个大型嘅储物室，将所有大型物品咧都可以放到喺入面啦。钻石型客厅最大嘅问题就系好难揾到啱嘅位置放置 sofa 同埋电视。经过咁样嘅改动之后 ，sofa 就可以对正电视机。而且用窗台前的位置放 sofa， 亦都可以放到比较阔的 sofa。咁你见到呢个位置咧，其实就系大门嘅玄关位置啦。咁喺玄关位置，我哋加设一个座位啦。咁上面有两个凹啦，可以将佢手袋啊、衫啊之类可以挂喺度啦。咁座位下面其实有个开放式嘅层架，咁将佢日常着用嘅鞋咧都可以放喺度。呢、这个位置咧，其实我哋点解会做砖呢？其实第一样嘢咧就可以同厅啦做翻分隔啦。咁第二样嘢做瓷砖嘅话咧，其实佢可以方便打理咧，就唔会咁容易藏到污渍。在玄关座位侧边的并不是一个普通的储物柜，其实是间储物室来的。不要太小这个储物室，其实这个储物室都很大的。咁我这边位置可以放吸尘机，这个位置可以放电器，其实连梯都可以放到这里。这个位置其实就是一个厨房。咁我们将这个位置做了玻璃，咁可以利用光线带到在玄关度，咁令到个玄关都会光啲。在这个位置其实我们增设了一个台面，下面有一个储物柜，可以形成一个 U shape， 可以给它多些位置使用。颜色方面其实我们用了大量白色的柜，我们为了可以令到厨房特别一点，所以我们加了一只暖色系的水磨石瓷砖，就在场地都会用的。这个位置就是钻石形厅的偏厅，我们在这个位置就做一个饭厅，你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其实全部都没有窗的。在这个位置原本都是一缝墙身来的，我们将这缝墙身打通了，就变成一个玻璃间隔，可以将厨房光线带到嚟呢个饭厅度，令到个饭厅光啲。今次嘅玻璃间隔用咗水波纹玻璃，特点系比起条纸玻璃更加容易清洁，而且更加有质感，视觉上睇起嚟咧就更加特别啦。设计师喺饭厅嘅墙身运用咗大量暖色系嘅木条纸维生板嚟做装饰，目的系令饭厅成为全屋嘅焦点，系咪有种令你去咗咖啡嘅感觉呢？这个位置其实你看到个猫窿，其实因为户主都有两只猫猫，那我们就将个猫砂盆收在这里。在这个猫猫柜里面，其实我们在旁边做了几个梳洗位，就免得焗住臭味在里面。饰物柜都做了玻璃门板，就免得猫猫可以入到去。由于浴室的空间比较窄，而且又不可以改动墙身，唯有选用比较坑位的趟接门，而近入口的次柜也都改成了斜角，方便出入。主人房以粉色系为主色，窗台的位置改成了柜桶和梳妆台。由于床头两边没有位，所以在床尾的位置做了储物柜来放置杂物。在客厅那里，我们同房都用了一个石索板，石索板其实是一个纯纤维的，可以有防水防污，其实也可以防化。我们用一个鱼骨的铺法，就可以令到客厅和房都多些层次感。